当一个女警察为了抓一个杀人犯而去请教另一位杀人犯的时候，她会找到答案吗？路易斯是 FBI 的见习特工，不仅是心理学专业的高材生，还有着敏捷轻盈的身手。这天他收到上司的紧急召唤，因为水牛比尔又在元阁镇作案了。这次他绑架的是个女孩，这也是他本月犯下的第6起案子。前5名受害者均被残忍的杀害，可警方完全找不到一点线索，所以上司希望路易斯能去精神病院找一个被关了好多年的杀人犯汉尼拔聊聊。而他不仅仅是个杀人犯，还是个心理学专家，所以希望能让他分析一下水牛比尔的作案心理以及行为模式。上司叮嘱路易斯一定要小心，汉尼拔可比他危险多了。镜头一转，路易斯来到了精神病院，也见到了传说中的食人魔汉尼拔。他没有废话，直奔主题，表示需要汉尼拔的帮助。对方也很直接，回答帮忙可以，不过得要点好处。没等路易斯过多思考，汉尼拔就表示这里的生活很无聊，他想听听放屁虫的叫声，这明显就是刁难。可路易斯也没有办法，只能先答应下来。几天之后，路易斯再次回到这里，告诉汉尼拔事情已经办妥了。